身为公主就应该有一片森林。今天要介绍大盘山花市，它位于北投区承德路上。哇，来到花市就变成公主了吗？哦，赶快啦，不是要介绍花市。好啦。就是说，如果你是植物新手的话，非常建议来这边选购一些小品植物。这边能逛的区域又分为多肉区、香草植物区、观叶植物区。春天到了，如果你是喜欢很缤纷的植物，绝对不能错过彩叶玉。我的老天啊，杰克林去年超贵的，现在才200块钱。所以说，植物这种东西就是早买早享受，晚买享折扣。观音莲真的好耐看哦。这里还有2楼的空间可以逛，也都是植物。至于地下室的部分都是盆器，也可以采买，因为价格都还蛮便宜的。公主的还要再甜。